昨天我们谈到安世高简介给我们的启示，说到这个三宝依寺而住啊，就是安世高接受供庭庙的庙神，那也就是龙王，他的捐献在这个豫章，就是现在的南昌，建了一个寺啊，大安寺。这是中国江南第一座寺院啊，第一座寺院。建寺功德最大了啊，功德最大啊。那么要知道啊，从前的寺院是佛教教学的场所啊，他称之为寺，是跟帝王办事机关平等的啊。这个寺啊，是中国古代办事的机关。这个诸位一定要懂得，直接归皇帝管才称之为寺。现在诸位要有机会到北京去参观故宫，你在故宫里面就能看到啊，可见得中国从汉朝建立这个制度啊，一直到满清都没有改变。他为什么称寺？寺是有继续不断的意思，就是这个机构是永久设立的，决定不可以废除的啊。宰相下面办事的机关称部啊，在中国古时候有六个部啊，像礼部、吏部、工部啊，在满清时候还有兵部啊。那么这些可以改的啊，可以取消，可以这个改编的，寺是不可以的啊，寺是永久设立的。那么中国在过去管全国教化的啊，就现在讲教育，从前是两个机构并行的，宰相管的叫礼部啊，礼部就是现在的教育部啊。这个是汉武帝定的中国教育政策，就是以孔孟为主流啊，所以是罢黜百家了，独尊孔孟啊。那么这个政策的制定也是绵延到清朝都没有改变。那另外一个教育呢，就是归皇帝管的，就是用现在来说呢，宗教教育啊，特别是佛教啊。所以佛教的教学机构啊称寺，不称部
寺的长官称卿，啊，所以皇帝下面直接归他管的，一共有九个机构，啊，这九个寺啊，啊，所以九卿呢，三公九卿，啊，这个三公呢，就等于像现在的制度里的这个资政。啊，是皇帝的顾问，他有什么疑难的事情向他们请教，这就国家的国策顾问，那这个地位很高。但是他不管事啊，但是亲呢要管事啊。那么从前管外交鸿胪寺啊，所以宰相不管外交，外交是皇帝直接管的，所以他是个办事情的机构啊。那么佛教到中国来，最初摩腾卓法兰这两位大德接受中国国家的聘请到中国来了，来了之后这谈得很投机啊，我们中国朝野非常欢迎，希望留他在中国不要回去了啊，给他也设立一个专门机构也称寺啊，所以以后啊这皇帝下面就十个寺了。但是这个寺呢，这个佛教这个寺呢，教化的范围就广了啊，等于说是他有分支机构遍满中国各个城市啊，都有这个佛寺。这个寺是从这里来的啊，我们一定要懂得寺跟庙不一样啊，庙是太庙，是祭鬼神的地方，寺是行政机关啊。那么佛寺他做些什么事情呢？早年是啊从事于已经的工作啊，就像现在的这个国家的殡仪馆啊，他做翻译的工作啊。第二个呢，就是做解释经典的一个场所啊，经典翻译之后要讲解，所以他确确实实是一个学术机构啊，它不是宗教。我们对于历史的渊源一定要搞清楚，要搞明白啊。所以佛陀教育必须要有一个场所，有一个机构来推动它啊，来把它发扬光大啊。所以建立这个机构，建立这样的场所，能够把佛陀教育普遍的来推扬，这个功德力也大了啊。我们知道这个世出世间最大的好事是什么呢？帮助人觉悟，这是最大的好事啊！啊，救济一切众生的化身慧命啊！人要是不觉悟，就迷惑颠倒，迷惑颠倒才做错事啊，才造罪业啊，造罪业的果报在三途啊。纵然现前得一点福报，这一点福报是你过去生中所修集的余福啊，你造作罪业已经把你的福报折损了啊，因为你的福报太大，折损了之后啊还有余福。这是佛要不跟我们说出这些事实真相，我们怎么会懂得啊？所以修集最大的福报
也是觉悟。啊，觉悟是真正的福报。如果觉悟能够远离四相，这个福报就变成了功德了。啊，福德就变成功德了。啊，所以福德跟功德在形象上没有差别，心理上不一样，一个着相，一个不着相。啊，不着相，福德就变成功德；着相呢，功德就变成福德。差别在此地。啊，释迦牟尼佛为我们做最好的榜样啊，一生修福啊，他修的是究竟圆满的大福德。法布施啊，你看看一切大乘经里面告诉我们，大千世界七宝布施都不如为人说四句偈的功德大啊。大千世界七宝布施，你帮助人只能帮助他一生呢，你救济他一生呢，来世怎么办？就没有法子了。你要是帮助他觉悟了，他生生世世不得恶道，生生世世享人天福报。你说说这个福报多大啊？绝不是七宝布施所能够比喻的。释迦牟尼佛一生做的是法布施，法布施里面包括着财布施跟无为布施。啊，财布施是什么呢？内财布施，天天为人讲经说法，需要身体，需要体力了。啊，这个体力是财布施，就跟我们现在讲的做义工啊。啊，为大众服务，不求报酬。所以这个是属于内财布施，内财布施的福报比外财布施又要殊胜的多了。啊，外财你是出钱，啊，是以物质财富来布施，不是以自己的劳力心力。啊，所以外财跟内财相比的时候，内财殊胜呐！啊，佛这样修布施，成佛之后才是佛慧二足尊。啊，他的福，他的慧是这样修成的。那么由此可知，这个寺是一个教学机构。如果这个寺里头没有教学，不但没有功德，福德也没有。啊，往年我们初学的时候，李老师常说：“有庙无道，不能兴教啊。”最重要的是道啊，道法乃化这一句，这个四的福德最大了，就是这个四个字。啊，那我们这个寺里头有没有道，有没有法？啊，道是行门，法是解门，行解相应，啊，这个就是最大的福德了。所以在从前，寺院都有学风道风啊，你比如五台华严宗的祖庭啊，他的学风是研究华严经啊，学习华严经啊，他的道风是修行啊。华严宗
修法界观呐、啊。啊，天台山，法华宗的祖庭。他们的学风是法华经、啊、他们的道风摩诃止观，他一这个修行、啊、大慈恩寺窥基法师主持这个道场，法相为实宗啊、他们解门依的是六经十一论、啊、他们的行门是修五重为十观、啊、确确实实他有道有法了。啊、净土宗云公大师在庐山建立的，那个时候所依据的经典只有一部《无量寿经》，在中国最早翻译的，安世高有翻译，可惜这个本子没传下来，失掉了。啊，得有学风啊。道风是念佛堂里面念佛啊，确确实实24小时佛号不中断呐、啊。这样的道场才是福德最大啊，所以这个超度这个大的福德，才能让他脱离畜生道啊，啊，往生到天道啊。安世高替他这个同学来修这个大福德。第四个启示，功德必须修行啊，自己不修行啊，出钱出力，你像这个龙王安世高这个同学，他自己没有修行的啊，他真的是出钱出力啊，来建寺帮助弘法利生，所以他得的是福德，他不是功德。功德能了生死，福德不能了生死，只能够脱离三恶道，升到三善道。这个我们一定要知道啊！我们自己在这一生干的是什么啊？佛门有许许多多的大护法，这个龙王也是佛门的护法啊！这些大护法，我们要对得起他，要给他讲经说法，要叫他觉悟，叫他明了，他回过头来真正修行，才能了生死出三界。否则的话，凭他这一点财富啊，来布施修福，充其量来生果报在忉利天。如果不修十善，单单修这个福报，来生的果报多半在人间。我们现在看到人间大富大贵的啊，拥有亿万财富的啊，做到总统，做到帝王啊，做到部长，国家领导人，都是前世修福报福德，没有功德了
啊，都是修佛啊。啊，所以天道他都天福他都得不到，啊，为什么呢？没有修上品十善，道理一定要搞清楚、搞明白。啊，修行的标准是在明心见性。啊，那么在中国古时候，这些在家居士有没有达到这个境界呢？有，你看看宗门的记载，啊，许许多多在家居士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，正果了。他那个超越高啊，不但是超越了六道轮回，超越十法界，他所证的果位法身大事。啊，我们决定不能够轻慢在家居士啊！往往人家的成就超过出家人，超过我们。啊，这是真正的佛菩萨。啊，所以他能了生死。啊，我们不修怎么行呢？般若智慧是一切众生的发生慧命，只有智慧开了，才真正达到灾消福来。啊，要靠真实智慧。所以佛虽然佛常常劝导我们佛慧双修，而实际上呢，佛还是重视智慧。啊，如果两者不能够兼得，宁可修慧不修福。啊，修慧不修福，佛门里头有两句话说，罗汉脱空钵啊，有没有福报吗？出去脱钵常常脱不到。啊，那个修福不修慧的呢，麻烦就大了。修福不修慧的人，大象挂璎珞。啊，他脱的畜生道啊，福报很大。啊，是皇帝的这个乘坐的大象。啊，这满身挂的珠宝啊，那他的福报啊。这两句话很值得我们玩味。啊，特别是安世高这个同学。啊，当年在世跟他一块修学的时候，明经好师。啊，知识分位，这都看传记，你就知道，透波的时候，啊，斋主供养的饭菜，啊，不太好吃的时候，心里面就有一点难过，啊，就这么一点原因，堕到畜生道去做龙王去了。啊，所以我们自己啊，要真正去反省呐，我们的德学都比不上人家，但是我们的贪嗔痴慢高人家不晓得多少倍。啊，所以啊，他当龙王，那我们要死后啊，只能做小虾米、小鱼了。龙王没份呐，这都是事实真相啊。
菩萨在此地现身为我们说法。啊，安世高了不起啊，佛慧双修啊，啊，所以人家一生呢成就圆满的道业。啊，那么今天在这个世间、这个时代，啊，科技发展的时代，我们想一想，道法乃化了，还需不需要靠寺院呢？不需要了。今天寺院能发展的这个功能不大了，啊，特别是许多古道场都变成观光旅游的处所了，啊，所以今天我们明了，弘法利生的这个寺啊，已经不是从前形式这种寺院了。今天应当是卫星电视台，啊，应当是网际网络，啊，要建立这样的道场，啊，在形式上说实在的话，有这么大的一个房间就够了，啊，机器设备加起来，啊，每一堂的讲经都向全世界播放，有缘的人在电视机面前，在这个电脑面前，他通通都能收看了。这个是现代化的事啊，这个我们要懂得。佛教化众生没有一定的形式，啊，应以什么身得度就现什么身，现身之后也没有一定的方式，啊，古时候必须要建立这么一个场所，今天再不必要了，啊，何必叫人家跑到我这儿来听呢？我为什么不把佛法送他家里去呢？送到他家里去，我们的福报更大，叫他来听他还受一趟辛苦，啊，还要跑这么远，我们要明白这个道理，啊，所以今天有今天的做法，啊，古时候有古时候的做法，要通权大变啊，啊，佛法才能够啊普及众生，啊，就是普度众生。好，今天时间到了，我们就讲到此地。